咱即马要来去鸟皮头公园。注意我写的迄个鸟，台语本地应该读做马，但是伫遮爱读做鸟。台语讲“狸马换太子”，迄个马就是我写的迄个。鸟皮头是典型的珊瑚礁海岸侵蚀地形。伫内底有一个瞭望台，啊，政府拢甲步道做好好啊，遮就是啊。用顶悬遐有一只鸟，迄、那个鸟就是玄武大所形成的。那只是猫吗？突出海面的岩石，华语叫做夹礁，但是台语叫做海片。这个海面是台湾巴士海峡甲着太平洋的分界点。所以鸟头片就是亲像鸟头的夹角。咱即马爬起来瞭望台参观咯。徛伫遮每一个角度，拢有甲你讲，你即马目睭所看到的是啥物所在？头前的地形是亲像女性咧穿的百褶裙，所以叫做裙搭海花。好，美景看完啦，准备要行落去咯。